好一个外焦里嫩的牛蹄，我猜它是椒盐味道。先简单的来个体检，蹄底和蹄根倾斜角度不足45度，这也是农场牛需要定期修剪的缘故。脚底满是裂纹，其角质厚度也已经超过标准。打磨机率先出场，先将厚厚的鞋底给降低，顺便也可以检查一下蹄子内部是否有隐藏的问题。足弓造型一下子就搞定，这样看上去打磨效果就很明显。右边脚趾蹄根位置有一个大大的缺陷，刮刀从这里开始进行切片，将深层次的问题给暴露出来。又是一个白线病变，在牛生中是最为常见，通常起始于卡进小石子、污物或其他一些有机杂质造成的小裂缝。轻则茶不思饭不想，产奶量下降；重则肿腿跛脚瘫痪在床。少许的牛脂已经让你来了兴趣，刮刀的刀头再一次发挥作用，在这里进行旋切，亦或是探进缝隙里进行刮片。被打开的病灶仿佛一个牛蹄之眼，病变还在向蹄根蔓延，沿着这个方向继续扩大修剪范围。小心翼翼地处理牛蹄之眼周边的角质，上方黑色的暗影其实是黑色素沉积，并不是病变影响。消毒水进行一下简单的冲洗，继续打薄蹄底。牛很不安静，是因为陌生人的到来让他受惊。脚底的其他位置继续打磨平整，没有问题的脚趾依旧是打胶安装一个脚垫，病变的位置就直接喷上氯宁药剂。没有开放性的伤口，水杨酸粉都给省了，直接放牛下地，走起来直打摆子。看来还没有适应新鞋，又是治愈牛的一天，完美。